在咱台湾出现第一例武汉肺炎死亡的病例，所以民众对防疫更加小心。这个武汉肺炎的传染路径有两种，一种是烂手传染，一种是接触传染。若是咱的双手常常不知不觉就去摸咱的嘴目片，就真会去感染到。你敢知影武汉肺炎的病毒是安怎传染的？你的双手伫1点钟内摸面有偌济摆？伫办公室拍电脑，目睭咧上瑞，一个啉完咖啡，喙骨摸一个。而且欧洲新南威尔斯大学一项研究，一般人平均每点钟会摸面2到3摆。这个病毒呢，它不能透过我们的皮肤感染，但是它可以透过我们的黏膜感染，眼睛、鼻子、嘴巴。武汉肺炎的新冠病毒，并不是因为空气传染的，是因为家扫、拍卡像等等喙烂传染，甲接触的传染。也就是讲，若是你的手去摸到病毒，佮摸到鼻、目、喙，安尼就较造成感染。所以讲，唔通好无清气的手直接去摸到面，真正有需要，就用卫生纸。卫生纸拿起来，这手都不要去碰你要接触的这个地方没有碰到你的手，你用这个地方去动。医生嘛提醒讲，洗手的3大时机是食饭前，去完便所了后，要双手要摸耳仔、目睭、喙甲鼻进前，拢一定要先洗手。要将喙罨摕落来时，手千万唔通去摸到喙罨的表面，这小动作有大学问。较接洗手的，才都真正避免去握到新冠病毒。